渭川田家，唐，王维。斜阳照虚落，穷巷牛羊归。野老念牧童，倚杖候惊飞。雉构麦苗秀，残年桑叶稀。田夫荷锄至，相见雨依依。及此献闲意，怅然吟示微。译文：夕阳的余晖洒向村庄，牛羊沿着深巷纷纷回归。村中老人惦念着放牧的孙儿，倚着拐杖在柴门边等候。野鸡鸣叫，麦子秀穗，蚕像睡觉了一样，桑叶也变得稀少。农夫们三三两两扛着锄头归来，在田间小道上偶然相遇，亲切絮语，乐而忘归。在这种时刻如此闲情逸致，怎不叫我羡慕？我不禁怅然地吟起诗渭。注释：渭川，一座渭水。渭水源于甘肃鸟鼠山，经陕西流入黄河。田家，农家。虚落，村庄。斜阳，一座斜光。穷巷，深巷。野老，村野老人。牧童，一座童仆。倚杖，靠着拐杖。惊飞，柴门。雉构，雉构，野鸡鸣叫。诗经小雅小辩，雉之巢构，上求其次。蚕眠，蚕蜕皮实，不时不动，像睡眠一样。赫赫，肩负的意思。雉，一座立。及此，指上面所说的情景。诗渭，诗经篇名，其中有诗渭，诗渭，胡不归之句，表归隐之意。